哎呀，这也太惨了！多惨啊！谁就得罪了太子了？是个东西，怎么会出这种事情呢？之灾，谁说了这？战魔，妈妈，娘，我真是看不下去了，就剩他一个了。专人撞衣服呢。姐姐，是啊，你怎么过呀，王后？这是不要丢下我！太子专宠太子妃，就因苏家女穿着和太子妃一样的衣服，哪怕苏大人身居高位，你说打死就打死。有什么办法呢？皇室血脉稀薄，陛下绝嗣，太子是皇室唯一的血脉，将来这天下都是他的，杀一位尚书又算得了什么？不知道太子妃看到这一幕会怎样？太子不是说要来找本宫吗？怎么还没来？太子殿下那么爱您，肯定是在给您准备什么惊喜呢。殿下，太子妃。你怎么能这么对我？你居然和宫羽搞在一起，侮辱我！姑最爱的只有你一个，是他勾引姑的，姑现在就把他乱棍打！贱人，还敢勾引殿下！你这种人乱棍打死都算轻的。这种人这么会勾引人，就应该把他送给陛下。这贱人一看就是天生内体，陛下那半死不活的身子，要是被他泄了元气，想必会立马暴毙，您不就能立马登基为帝了吗？对啊，等姑做了皇帝，想要什么美人没有？来人，给姑把他送去父皇寝宫。这贱人居然敢勾引太子，乱棍打死太便宜他了。等太子陛下，本太子妃就把他扔下万蛇窟，让他好好享受被万蛇噬咬的滋味。我的目标从来不是太子，而是当今陛下。只要我怀上陛下千嗣，这个宗室过继给陛下的太子，早晚只有被废的份。只是陛下身边守卫森严，无法靠近。陛下，这是太子进献给您的美人。陛下，太子明知朕的身体已是强弩之末，竟还故意寻得如此尤物，想让朕耗尽最后一丝元气暴毙而死，真是好算计。若不是朕绝死，汉子也是皇室宗族唯一的血脉，朕竟饶不了他。出去！我乃女娲后人，不仅极易受孕，且与我同房者，只需7日，再病重的身体都能恢复如初，变得龙精虎猛。陛下，求您堂堂灵儿，若您赶走灵儿，灵儿就必死无疑。肤色比心热，我已烧作一盆火，一团火，九裂芳姿，魂不似魔，真情假意求不得，看不破。等我怀上陛下亲嗣，到时候不管是太子还是太子妃，我都要他死无葬身之地。朕怎么觉得自己的身体好了一些？
灵儿，你这是在做什么？陛下，妾身想要早点怀上您的子嗣。真是绝嗣之体，不可能有孩子。不试试，怎么知道呢？陛下，还不够，那朕就好好满足你。怎么还在叫水？陛下体弱，从未宠幸过妃子，竟一下叫这么多次水，不知道。继续打水啊！果然是个狐妹子，竟勾得父皇下不了床。父皇本来就是个病秧子，太医说他活不了几天了，这下元气一泄，他必死无疑。等老夫死的断气，姑就是皇帝了。经过这几日的施检，我已经顺利怀上了龙嗣，而且还一胎3宝。我乃女娲后人，陛下与我同房，如同双休。不出半个时辰，陛下就能醒来，身体彻底恢复。众爱卿免礼，平身。太子妃，这龙椅坐着，感觉如何？殿下，现在应该叫陛下。这龙椅坐着可真是太舒服了。您盼这个位置盼了这么久，终于是得偿所愿了。得亏啊，那狐妹子手段了得，勾引的那个老皇帝下不了床。父皇的病弱的身体肯定承受不住那狐妹子的所求，这个时候啊，那老东西肯定暴毙了。那是必然。我们现在去告诉太后，让太后前去瞧看瞧看。等确认那个老皇帝暴毙，那您就能登基了。走。太子残暴无度，罔顾人命，这天下若交到他的手里，定会民不聊生，生灵涂炭呐。皇上要是有自己亲生的子嗣就好了，都怪哀家呀。太后不必自责，陛下吉人天相，身子早晚会好的。你就别安慰哀家了，哀家都不敢想。娘娘切勿忧思过度，奴婢这就去请太医。哎呦，好大的胆子，竟敢冲撞本宫！来人，把他拖下去乱棍打死，然后喂狗。太子恕罪，奴婢是太后身边的贵嬷嬷，太后身子不舒服，奴婢也是急着去给她请太医，才会不小心冲撞了太子妃，求太子和太子妃饶奴婢一命。太后身边的嬷嬷又如何？姑还是唯一的皇嗣，将来的天子。也就是说，你冲撞了未来皇后，所以该死。这贱婢还敢仗势压人，真是找死！来人，给本宫拿进了辣椒水的辫子来！